7806是吧？是的。按导航走了啊。我的天哪，今天用了有点热哎，司机把空调开。这还好哎，不热啊。不是吧？这个天你不开空调，这车怎么坐啊？开玩笑吧你？还好，你就几公里一会儿就到了。不是啊，这个大夏天的，外面太阳这么厉害，而且打着车在外面站了好久。还好啊。你不热啊？我还好。你看你身上头上都是汗，你还好啊？还好。你不能为了省点你的空调费，你把命送过去了吧？不是我，夏天开空调油耗多高啊！能跑一天下来，出去空调挣不了什么钱了。你钱挣的真没了，你这么热的天不开空调，你瞎搞你。还好，你忍一会儿，你就。我不忍，你把空调给我开开。4公里一会儿就到了。4公里2公里你要给我开空调啊？不行，太热，我在外面站了好久了。进来里面这车里面温度比外面温度还要高，我怎么做啊？一会儿就好了，十来分钟，你就几公里路程啊？不行，赶紧开，我热死了，窗户也不能开，窗户开了更热。你不行，你开窗户，开窗户。来，司机瞎搞吧你！我钱都付了，我打车呀，你夏天不开空调，你自己一个人可以，你撑一撑，忍一忍算了。我乘客，我也是付钱的，你不给我开空调，这车怎么做啊？不是啊，你就这个现在这大中午的，旁边一辆车都没有，你这辆车我也打了好久才接单的。今天也不算太热，太阳也不算太热啊。瞎搞吧，你看你自己头上的汗，还身上的湿透了。天哪！我们没事啊，我们正常这样没事。不行，司机给你开空调，这哪吃得消啊？你这样你就几公里忍一会儿，帮忙忍一会儿，帮个忙啊。我帮你什么忙啊？你几分钟路程啊，一会儿就到了。不行，赶紧开空调呢，热的吃不消。哪有说打车司机为了省空调费、省油费不开空调的呢？不开空调不正常吗？我们正常都不开空调啊。我第一次打车碰到你这种人，自己都热得满头大汗，汗流浃背的。哎呀，不是这个。你就是要钱不要命啊你！你个空调，你个油费你开个空调能耗几块钱啊？你到时候叫什么？你这个钱赚的人没有命去享受了你。哎呀，我享受个锤子还享受呢，能活着就不错了，还享受啥玩意啊？你这样，你要真开，你加个5块钱，哇，你给我额外加个5块钱，行不行？你加个5块钱，我把空调打开。你是中暑了吧？脑子烧坏了？啥玩意儿？我打车我付给你，我那个车费里面都已经一起算在内的，什么时候还说我打车开空调另外付钱呢？你这个大热天的，老子中暑，你人中暑了，老子也中暑了吧？不是啊，脑不好吧你是司机？啥玩意儿？你这个空调跟抽费又不相干。我没有碰到过，没有见过这样子的。空调你这个要是冬天还好啊，夏天空调上了油费高啊，你给个5块钱好吧？你瞎讲什么东西啊？油费高不油费高？我付了以前打车没有见过哪个司机说我要开空调额外付钱的。哎呀，你这个空调油耗高啊，你油耗高跟我没关系，我打你的车，我跟你正常的大热天的谁不开空调呢？本来车里面的温度就特别的高，热是多少有一点，你不要命可以，我要命哎。啥玩意儿？我又不说不给你付车费，对不对？你忍一会儿，几分钟就到了。你再不开空调，我下车了。我这笔订单我取消，行吗？取消？你不是啊你看你自己头上的汗，你看你身上。哎呀，你这玩意儿，你就几公里路程，你就不能忍一下吗？师傅别啰嗦，赶紧把空调给我开，再不开我下车，我取消订单，要么直接走开空调，不要跟我啰里吧嗦的，行吗？哎呀，不是跟你啰里吧嗦的，你这个你就几分钟路，你一会儿不就到了吗？10几分钟就到了，你就算了，我取消订单了。我的妈呀，在你车里，在你取消吧，你取消别投诉我啊！我就投诉你，我为什么不投诉你啊？哪有就你这样的司机的？你下个乘客还是会投诉你。哪有大热天快到36、7度的天，你个车里面温度36、7度的温度，不给乘客开空调，还开空调还额外收取空调费啊！你不被投诉谁被投诉啊？啊，行，我给你开吧。哎呀，我开吧，你别投诉，你走吧，开吧，好吧？行。走。搞笑嘞，师傅不能赚钱，不是这样赚的。走，行了，你别投诉了，好吧？我给你空调打开了。哎呀，打开是不是觉得自己凉快一点？我习惯了，我热不热都习惯了。这师傅头脑不好。